欢迎来到中西医对对碰，我是西医郭勇医生。我是中医张爱敏医生。我们今天呢，其实还是想跟大家讲讲这个秋燥的问题。那么就在昨天呢，我的门诊就来了一位老年人啊，70多岁，他就说近期呢，一进入这个秋季啊，就觉得浑身皮肤发痒，痒得特别厉害。对。当然我看了他周身的这个皮肤啊，全部都是那个抓痕啊，非常的干燥，甚至于会有很多皮屑就落下来。对。那老年人进入这样的秋冬季节，这样的情况其实非常常见的啊。那西医来说，它当然一个老年人跟他的这个皮肤变薄皮脂变少，还有我们就说女同胞非常关注的一种皮下的胶原蛋白减少了以后呢，这些都有关联啊，就造成这个皮肤它非常的干燥，水分非常容易蒸发。当然呢，这样的情况下，如果您不注意去关注的话，那个皮肤的这个衰老是非常快的。对的。中医来说，面对这样的情况应该怎么样来应对？这个在我们门诊当中，尤其是老年人当中是太常见了，就是不仅是他觉得是瘙痒，然后有划痕，有皮屑，还有一些老人他又比较爱干净嘛，每天就是要么洗澡，要么擦身体，擦完身体之后过一会儿，他刚擦完挺舒服的，过一会儿你看在床上就有那种白的屑就落下来了，然后就跑过来说医生，我这个有皮肤病。它其实呢是在我们中医的传统理论当中，它还是属于一种燥症，风寒暑是燥，它是属于六邪之一。那么到了这个季节呢，秋燥就是属于一个季节性的一个就是外邪侵袭。我们都知道啊，就是到了秋天的时候，我们特别容易就是咳嗽啊，就尤其是干咳，它没有痰，然后嗓子觉得咽痛，这其实呢是和肺的通调水道的功能受到障碍是有关系的。那么我们又知道中医经常会讲肺主皮毛，你这个肺的功能受损害了，然后你这个皮肤就没有看上去那么光泽、那么润泽了中医讲了一堆是全身来讲的。但皮肤不全身的吗？还是关注在局部，因为我们家里边就有一位95岁的老人，你去看他的皮肤，它是很薄很薄。对。你可以看得清这个皮肤下面这些血管，然后皮肤你拎起来，这个是不像我们这样程度，我们两个人这个年纪是非常有弹性，它是弹性是很弱的啊。就是说你可以观察他的皮肤，老年人他皮肤就很薄很脆。那这样的情况其实是就不单纯是水的问题当然和含水量肯定有关联。那我们说出生的婴儿相比，那么老年人来说，他的这个皮肤的含水量是差别很大的。新生儿的含水量，皮肤含水量要超过50%到60%但老年人他可能随着年龄的上升随着我们前面讲到的，他的皮脂变薄，他的胶原蛋白也消失了，那么整个的皮肤的这个组织结构就很薄，它不容易这个储存这些水分。那它的这个水分的含量那是很低的，有些可能低到20%到30%。那这样的情况下，如果在干燥的秋冬季节再不注意保养不注意及时的补充水分，那这个皮肤就会出现很严重的脱水，对的甚至于造成一些皮肤功能的缺失。那中医来说就说西医是这样，我们一个补水另外一个补充这个油脂。当然我们家的老人呢是每次洗完脸脚、洗完澡，就是建议他要全身要用这个比较油性的，我还强调一个油性的这个润肤露。那这样的话，就我们人为的给他一层保护层。对同时呢还会建议他呢，就是说平常呢尽量的要补水，注意。当然补水很多人也要问的，我怎么补多少？这个呢，其实在大家都知道有一部名著叫《红楼梦》，它里面的宝玉说就是女人都是水做的，其实男人也是水做的。刚才郭医生也说了，大概人体50%到60%左右，它都是水的成分。那么年纪大了之后呢，我们其实往往会出现一种脱水的一种状态，就像刚才郭医生说的，这皮肤我们就看临床上看有没有脱水。这个外貌你一眼就可以看得出来。对，拎起来它就过一会儿再慢慢的平复下去，这其实是一种脱水的状态。那么最简单直接的就是喝水就是我们在病房的话，我们就直接补液。那么我们平时不住病房，不用那些药的话，那就是喝水。像我平时一天，我给自己一个硬性规定，就是每天喝水在2800毫升以上，因为平时我也有运动嘛，就是郭医生知道就是2800毫升，那你这个量很大的。对，有运动我曾经碰到过的老年人补水不出问题来的他们补不了以后就双眼就眼睛就肿，然后双下肢浮肿。那其实这个呢是跟老年人的这个心肾功能，它一些重要的代谢器官代谢下降了，心肾功能的这个器官，它代谢水的这个能力其实下降有关联。
那么所以呢，就是说补水其实我们是因人而异的，对的啊，不能千篇一律啊。我们就看到书本上说，看到网上说每天要8杯水啊，每天2升水啊，这些呢其实都不可靠，可靠的一定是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那最简单的办法就是量入为出。量出为入还是这个字怎么说？就根据你每天怎么说排出去的这个量，我们来决定你要摄入的这个补水的量。我好奇问一下，龟师您每天喝多少水？我每天我是一个根据自己的感觉，一个当然我们说刚才讲的这个量出为入啊，出，那么你每天排多少？我们知道人体蒸发水分，主要是通过什么？小便。大便会带走少量的水分，但是比较多是这个小便尿量啊，还有一个就是出汗啊，张明讲的，张医生说的。但秋冬季节我们说这个人体的出汗它是比较少的因为天气转凉，甚至变冷了尤其中老年人呢，他是出汗是明显减少的。那所以这个季节的补水，我们建议就是要参考每天的尿量啊。那么参考每天的尿量呢，当然比较精准的就是您要量一量，量其实也很简单啊。现在家里边因为您可以在家里边简单的24小时的尿量储存起来。喝个水我还得测尿量你测一次嘛，你就大概就知道了，对吧？你每天几次小便？因为正常人我们说在日间白天的时候，在工作的时候，那么平均2个小时是一次小便。每次小便大概是200毫升左右，200到250，那么因人而异啊。当然，我们说正常人、成年人的尿量呢，应该是每天在1500毫升左右，这是比较规律的一个尿量。那么如果说您的尿量每天达到这个水平，那你就按照这个摄入水分。如果说比这个少了，那今天量一量，这个尿量只有大概1000毫升不到，那您的这个说明已经缺水了。那就要多补充这个大家赶紧去买一个量杯这个是比较科学的推荐的方法非常精准。因为大家平常在家里边，尤其中老年人，应该没有太多的这个活动咱为什么一直说中老年人？我是不承认自己是中老年人，咱们说咱们正常人就是。但是中老年人这个皮肤的干燥的问题会多一些。咱们不是中老年人，皮肤也干的。我觉得不干的。我干的。所以每个人也不一样对，因人而异。所以说有些人他是西医来说，他有些人是油性的皮肤，这就和肤质有关系了油性皮肤的人他不太容易干燥。中医来说，我是中性皮肤的。如果是干性皮肤和中性皮肤，那当然干性的皮肤它可能会更容易干燥。这个更比较容易理解了油脂它是不容易造成水分的蒸发的那所以说呢，相应的尤其中性皮肤或者是干性皮肤的人，那更要注意补水。但是其次呢，我个人的观点那不单要注重补水，还要更加注重这个胶原蛋白的补充、蛋白的补充和这个脂肪的补充，因为只有这些都充足了以后，组成皮肤的这个结构你能够保证这些组成皮肤的这些营养成分都充分的话，才不容易造成皮肤的脱水。这里呢，其实是要有一个知识点，就是咱们今天就是一个知识点，就在于首先水每个人都得补。然后呢，就是根据每个人具体的一个需求，就比如以张医生自己个人为例的话呢，我早上起来，我先会喝500到800左右的温开水，就是接近我自己人体体温的一个温开水。因为张医生怕胖，张医生呢也就是年过50，也怕自己的代谢会有问题。喝水呢，它不仅能够维持我一个相对稳定的一个血糖，能够在晨起的时候呢，能够稀释我积聚了1个晚上的消化液，同时呢，也能够促进我的一个细胞的代谢。让我就是处于一个相对比较活跃的一个代谢的一个情况。同时呢，因为张医生一直跟郭医生学习，每天都会有比较好的一个运动，所以呢出汗是很多的。所以张医生呢每天的喝水的量是在2800毫升左右。那如果就是咱们不是那么爱运动，或者说咱们没有出很多汗的前提下呢，我们是可以就是相对的降低自己的一个补水量。总而言之呢，就是要根据我们自己的一个身体的需求，我们要学会倾听我们身体发给我们的一个信号，就是每天要记得去多喝水。还有呢，刚才郭医生说的那个蛋白质的补充，这个东西呢，在我们传统医学当中叫血肉有情之品，
也就是说，就是中医有哪些血肉有情？那多了去了。那比如燕窝呀，就是那些动物性的一些紫河车啊。叫血燕啊，就是您说的就燕窝它都是血肉有情之品。血肉有情之品就肉类的其实都对，还有紫河车也是就是有一些就是凡是动物性的，比如各种胶类，比如阿胶呀、鹿角胶呀这类的，它都是血肉有情之品。这些东西都是蛋白质的补充，对于我们身体的补水和锁住水分都是非常有益的。就秋冬季节可以多吃一些，个人就多吃一些羊肉、牛肉。当然有些人可能吃的容易中医说上火啊，那我们就可以吃一些凉性的，所谓像鸭子秋季吃鸭子是非常好的一个选择。这个我是赞同这个中医的这方面的观点啊。对，鸭子在这个秋冬季节对润燥这个非常的好。真的是吃鸭子它真的不上火。对所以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补品。那在最后要提醒大家的就是说，这个秋冬季节如何来改善这个皮肤干燥的这种菌状感情这个运动其实是非常好的一种选择。因为体育运动呢，它在尤其是有氧运动它其实改善我们的全身的血液循环，包括皮肤。如果您是户外的话，能够增强皮肤的抵抗力，改善我们皮肤干燥的症状，这是非常好的。每天坚持半小时的左右的有氧运动，对我们改善皮肤症状非常的好。我们今天的话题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收看，下期再见。